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正在开会时，婆婆的电话打了过来，我看了一眼，没接，神色如常地将震动调为静音。会议结束后，我一看，88个未接来电。婆婆喜欢连环扣，只要你不接，她就能一直打。压下心中的烦躁，我回拨过去，3秒后电话被挂断。这也是婆婆的特点之一，回拨第1次必会挂断，必须回拨3次，她才会接。一种隐秘的惩戒和拿捏。但今天我不想惯着她了，不接是吧？那看来也没什么要紧事。我继续忙碌，待会还有另一个会议呢。几分钟后，手机蹦出信息，来自老公。妈说给你打了很多电话，你都不接，她有点担心，你抽空给她回个电话。我在公司上着班，有什么可担心的？我忍着气回复。刚在开会，电话一回，她没接，所以她找我有什么事？老公，我忙，她没跟我说，你回电话时问一下。我心头的火蹭的一下冒了起来。你妈，你问。晚上8点，我揉着酸痛的后腰打开家门。虽然才怀孕2个月，但我已经感觉到自己精力大不如前，还好明天是周末，可以好好休息。结果一进家门，就感觉气氛不对。只见婆婆揪着衣角，略带局促地站在沙发前，老公大辣辣地坐在沙发上，一脸烦躁。见我回来，婆婆一抹眼泪，扭头就进了厨房。老公屁颠颠地跑过来帮我拿拖鞋。老婆回来了，怎么这么晚才下班？你领导也太不体谅孕妇了。要我说，干脆辞职算了。我没有接这个话，冲着厨房的方向努努嘴。怎么啦？他有点责备地说。燃气灶打不起火，妈着急的不知道怎么办，给你打电话你也没接，这不冷锅冷灶的，晚饭都没做成。婆婆来了半个月，已经用坏了3个电饭煲、4个洗碗机、5个微波炉。这电器更换的速度，一度让送货的快递小哥以为某电商平台出了漏洞，兴奋地跟我打听是怎么薅到的羊毛。我叹了口气，掏出手机，我看看外卖。话音未落，婆婆急忙从厨房出来，冲着我摆手说：“不行的，外卖重油重盐的，不干净。你怀孕了，得注意饮食。”老公点头，对对对，特殊时期是得注意。我也点头。所以不点外卖的话，我今晚吃什么？婆婆捏着衣角，凄凄爱爱地说：“我用电饭煲煮了点白粥，你先凑合一晚上。都怪妈脑子笨，是妈没用，这些高科技电器妈总是搞不明白。我打电话问你来着，你不接吗？”说到最后，婆婆已带哭腔。老公见状急了，赶忙上前安慰。然而婆婆并没有被安慰到，她越发委屈地看着我。老公也用眼神示意我。老公忍不住对我说：“小冉，妈都这样了，她也不是故意的，你就别怪她了。而且你也有不对的地方，你接电话告诉她怎么用，不就没这事了吗？这是什么小众的逻辑赛道？”咕咕，肚子适时地发出声音，于是我缓缓点头。我没怪妈，真的，只是我觉得我还是应该凑合一下外卖。婆婆扬起的笑脸瞬间僵住了。我很快就点好了外卖，1人份的，只要钱到位，健康干净的外卖有的是。晚饭有着落后，我开始算账。我没接妈电话，是因为我在开会，后面我回拨了，是她自己挂了。况且
妈不是也给你打了吗？你自己不问，怪得着我。”闻言，老公眼神闪躲，开始支支吾吾。我夺过他手机一看，气乐了。无他，通话记录干干净净，婆婆能给我88个连环呼，也舍不得给她的好大儿打一个。不对，没给她打电话，她怎么知道她给我打了电话？琳琳跟我说的，老公小声解释：“陈琳琳，老公的妹妹，我的小姑，好得很。我这不是怕打搅光宗上班吗？他这么忙，再说他哪懂这些厨房的活，这都是咱女人的活。”婆婆理直气壮地解释。我白了老公一眼，掏出手机，手指纷飞一通操作后，我对婆婆说：“妈，你试着打一下我的电话。”婆婆疑惑，但她照做。于是老公的电话响起了。咦，我打的明明是小冉你的电话，怎么？这就对了，这叫呼叫转移。以后你打给我的电话，都会转移到陈光宗那。我认真的给婆婆科普。啊，婆婆表情扭曲。有事找儿子，儿子都靠不住的话，儿媳妇就更靠不住了。这么简单的道理。我淡定地吃着迟来的晚饭，对卧室中隐隐传来的抽泣声充耳不闻。婆婆家在外省，除了过年的那几天，日常都是老公跟她联系。我与她少有的几次沟通，也都是以她叮嘱我好好照顾老公等话语结束的。是以一开始老公说要接她来照顾我时，我是拒绝的。但老公说孕期还吃外卖，对胎儿不好，坚持将婆婆接来。来都来了，我也做不出感人的事，打算相敬如宾地处着。结果婆婆来了后，骚操作不断。先是转了几个菜市，啧舌说菜价贵，商量着让我辞职跟她回乡下养胎。家里的肉菜好，绿色无污染，到时候宝宝聪明。不是，我年薪几十万，什么颜色的食材买不到。我没搭理她，我觉得我们不在一个频道，也不必强融。接着她连续做了1周的面，油泼扯面、菠菜面、臊子面、剪刀面。老公一口蒜一口面，吃得满头大汗。婆婆在一旁慈爱地劝：“慢点，锅里还有。小冉你也吃。”我的南方胃接受不了顿顿面，于是我默默打开手机点外卖。婆婆见状又偷偷抹眼泪。说来好笑，她没来之前，我跟老公轮流做饭，好歹有饭吃。她来之后，我反而得经常点外卖。老公后知后觉地反应过来后，犹豫着跟婆婆说，让她以后做点米饭炒菜。婆婆含泪答应，频频跟我表示歉意。结果厨房电器们就开始遭殃了。我不理解婆婆怎么换个环境就不会用这些电器了，在老家也不是没有。但我尊重，于是坏了我就赶紧补货。只要钱能解决的问题，就都不是问题。然而几次三番下来后，婆婆见到我却总是莫名的瑟缩。比如她在厨房的时候，我去倒杯水，她就如受惊的小兔子一样磕磕绊绊地跟我解释。老公也隐隐对我表示不满，觉得我过于强势冷漠。下班后你跟妈多交流交流，熟了她就不怕你了。上班时间也可以跟妈发信息，你是孕妇，可以偷懒的。我无语。1个多月下来，家庭氛围极度压抑。准确地说，是我单方面压抑，他们母子都很愉悦。时间长了，我也腻歪，想着怎么提一下，让婆婆回去算了。妈，你醒醒！小冉，快来！老公慌乱哽咽的声音从次卧传来。
我烦躁地放下筷子，连个饭都不让人吃安生。我快步走进次卧，微微愣神。只见婆婆双眼紧闭，躺在床上，嘴里发出微弱的哎呀哎呀声。你是谁？老公神色紧张地抓着她的手。妈，我是光宗啊。见我呆站着，他厉声吩咐：快找药。那边的抽屉，快！哦！我赶忙从抽屉翻出药，倒水，喂药。一系列动作下来，婆婆安稳地睡着了。晚上12点，我终于舒服地躺在了床上。老公蹑手蹑脚地走进来，欲言又止止，又欲言。见我没理他，他动手戳了戳我。老婆，快说，要不你辞职吧。我坐直了身体。你说啥？刚我没听清。老公往我身后放了靠垫，轻轻捏了一下我的手。你怀着孕，每天还辛苦地上下班，我看着心疼。再者，他犹豫了一下，最终开口：妈，这突然不认人的症状，我查了一下，疑似阿尔茨海默症，这病身边不能没有人。你辞职了，跟妈2个人在家，你能好好的休息，他也有人看着，这样我才能安心上班。钱的事你别操心，大不了我再辛苦点打拼，一切都为了咱这个家。我盯着他，他一脸认真，不似作伪。我不死心，摸了摸他的额头。没烧啊，说什么胡话？他抓住我的手。我是认真的，老婆你辞职吧，我养你。我认真地看着他。就在他以为我会顺着他的话说时，我摇了摇头，语气也没什么起伏。哦，我拒绝。他一下子有点生气，忍不住大声质问：别人怀孕都巴不得待在家里，怎么你就非得这么拼呢？到时候生完宝宝，你也要在家待一阵，早晚得辞职，早辞职早享受，怎么就不懂呢？况且妈都这样了，你就不能帮我分担分担吗？我一把推开他，他本就半个屁股坐在床边，猝不及防之下就被我推倒在地。我顺势将抱枕甩到他身上，想想不解气，又补了2脚，将他赶出房间。陈光宗，担心你妈有病，就先带去检查，别在这疑似的。别人怀孕心惊胆战的，怕被开除，你反倒好，天天撺掇我辞职。我看有病的是你吧？我跟陈光宗是校园恋情，毕业后有幸拿到了同个公司的 offer。年轻、踏实、肯加班，双商在线。几年下来，我们都当上了各自部门的经理，年薪几10个。走出去也会被人戏称为程总。前年我们凑了一下各自的存款，刚好上车现在的这套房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年底的数值我会顺利再上一层，升职加薪美滋滋。我盘算着到时可以在同小区再买一套，把各自父母接过来。只是没想到在这节骨眼上，我意外怀孕了。这意外对我来说影响是有，但不大。我更意外的是，陈光宗竟然劝我辞职。好不容易打拼到这个位置，辞什么职？公司那么多孕期女性，谁不是上班上到预产期？况且我平日里多有锻炼，身体康健，孕检也正常，完全不需要居家。婆婆一个疑似阿尔茨海默症，还是在没检查的情况下就把她吓到了。她是在网上找的医生吗？我狠狠喝了一杯水后，心绪才渐渐平复。我安慰自己，决定天亮了找她聊聊。实在不行，就让婆婆回老家吧，再请个阿姨照顾她。
她不来照顾我，我还能正常上班。她一来，我反而得辞职看她，这不本末倒置了吗？咚咚咚！第二天大早，我是被剁馅的声音吵醒的。顶着朦胧的睡眼，我走向厨房，果然婆婆在剁馅。我看了看时间，忍不住提醒：“妈，这才7点，你这样邻居会有意见的。好不容易周末了，人家要睡懒觉。”婆婆继续剁，头也不抬地回我：“这还早，我们那6点就起来了，不兴懒。我想给你们包点饺子吃，跟你说，妈包的饺子可好吃了。”我阵阵无奈，我说剁馅炒，她说饺子好，我俩永远鸡同鸭讲。我扭头去找陈光宗，找了一圈竟没找到。妈，光宗去哪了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，不在你房里。奇了怪了，大早上的，人呢？怎么没带婆婆去看病？我压下心中的疑惑。一番洗漱过后，我拒绝了婆婆的爱心早餐，自己煎了个蛋。虽然她6点就起床和面剁馅，但她包的是韭菜猪肉，而我不吃韭菜，这点已经说过了。婆婆手足无措，像个犯错的小孩子，眼眶红红的。小冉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忘记了，年纪大爱忘事。我们家最爱吃韭菜肉饺子了，光宗、他妹、他爸每次都能吃3大碗。你试试，试一下，说不定就喜欢上了。我是真想叹气，而我也真的叹了一口气。算算从现在到生产，我得跟他在同个屋檐下生活1年。要每次做事他都是这样一脸委屈，这家还真待不住了。我给自己打气，把婆婆当成职场里的同事，凡事得沟通。于是我拉着她坐到沙发上，摩挲着她粗粝的手，认真地说：“我不吃韭菜，能吃面，但不能天天吃。除此之外，没有什么饮食禁忌。你能把光宗拉扯那么大，至少你不是个动不动就流泪的人。你是在担心什么呢？还是说我哪里没做好？”他瞥了我一眼，又快速移开视线。我只是心疼光宗，每天在外辛苦打拼，结果到家连口热饭都吃不上。我要是不来都不知道，他还得拖地洗衣搞卫生。说着说着，他声音渐渐地大了起来：“小冉啊，你也心疼心疼他吧，谁家娶了媳妇还过得这么委屈？分担家务而已，不至于上升到委屈吧？”但见婆婆一脸认真，我尝试地请教了下：“那妈，你觉得我该怎么做？”婆婆一脸孺子可教，拍着我的手说：“你也怀孕了，就辞职回家，反正你挣的也不多。咱女人啊，还是要以家庭为主，这样爷们才能安心在外打拼。”我抽回手，捏了捏眉头：“我是真该死啊！沟通什么沟通？现在只剩沟了。”吱呀，大门开了，清脆的声音传来：“猜猜谁来了？”随即声音变成质问：“妈，你怎么了？眼睛红成这样？嫂子，你跟妈说什么了？”陈琳琳，老公的妹妹，目前待业。此刻她正一脸愤怒地看着我，我似笑非笑地看着她，再看看在门口换鞋的老公，他磨磨蹭蹭，半天也不转身来跟我对视，又想要和稀泥了。咚咚，于是我用遥控器轻轻敲了敲茶几，看向婆婆：“妈，你说说，我跟你说什么了？”刚刚还激昂文字指点江山的婆婆，此刻就如同锯了嘴的葫芦，满脸通红，支支吾吾说不出话，除了眼底的委屈，如有实质。又来，又来！
怎么所有的婆婆都会无师自通地学会扮委屈扮柔弱这招啊？我有点不耐烦了，这一天天的。于是我拿起手机，点开监控录像。自从婆婆频繁用坏厨房电器后，为了安全，我就在家装了监控，还没来得及跟他们说。我时间精力都有限，实在是不想跟他们在这演你说我不说的戏。直接看监控，不废话。看完视频，众人沉默了。而后，老婆，怎么安装监控这事你没跟我说？小冉，你在家装这个，是防着我呢。嫂子，你在家装什么监控啊？我挥挥手，打断他们。这是重点吗？重点是，刚刚我对妈到底做了什么？这事现在清楚了吧？婆婆唯唯诺诺的点头，小姑也满脸堆笑。嫂子，我也是关心则乱，我心直口快惯了，你多担待。那我先进房间了。哥，我以后睡哪间啊？以后睡哪间？我抬头看向老公，他终于换完鞋了，对上我的目光，他嘿嘿的笑。琳琳搬来跟我们住一段时间，帮你看着妈。等你休假了，他就走。我一字一句地问：“这就是你的解决方案？”他挠着头做求饶状。没等我再说什么，婆婆先受不了了，她厉声道：“光宗，爷们就得有爷们的样。你买的房，你妹妹怎么就不能住了？”我目光一凛，什么叫她买的房？首付一人一半，她没多出，我没少出。房贷轮流付，房产证上也有我的名，怎么就成他买的房了？陈光宗，什么叫你买的房？小姑闻言，眼睛转了一下，上来摇着我的手臂道：“哎呀，嫂子，虽说房子是你们婚内买的，法律上是你们夫妻的共同财产，但实际上，这钱不也都是我哥出的吗？妈说的就是这个意思。房子还是有你份的，你别误会妈哦。”我气笑了，甩开他的手，指着陈光宗：“你这么跟他们说的？”他上来推着我进卧室，咱进房间说。房间内，我甩开他的手，说。他咧着嘴，给我倒了杯水，消消气哈，先坐下。我没接，他挠着头，小心翼翼开始解释。他跟家人说，他买房了，首付房贷都是他自己出。我们老陈家就我最有出息，毕业几年就在城里买房买车，要是让他们知道我其实是靠老婆帮衬的，多没面子。所以我就说了下善意的谎言，都是小事，小事，对吧？小事。脑子里突然闪过白光，我好像抓住了什么。我看着他：“你跟你家人说了我的收入吗？月薪多少？”他挠挠头，正待回答，我打断他：“你想好了说，想清楚了说。他们就在门外，我要对答案，不难。”他在我的目光中败下阵来，心虚地说：“月薪3000。”我想笑，我也确实笑了出来。明明我们收入差不多，有时候甚至我还高一点。结果他为了所谓面子，跟他家人说自己年薪100万，我月薪3000，房子车子全是他负担，我就上班打发个时间。难怪他妈说他辛苦，明里暗里指责我不懂事。许是我讥笑的表情太过明显，原本有点心虚的陈光宗恼羞成怒，他脱口而出：“反正不久后你也会辞职，到时在家待个几年，再出去找工作也是月薪3000，我只是预判而已。”什么叫我会辞职？孩子来的突然，事先我们确实没有做过规划，但这规划不管什么时候做，
都不包括我辞职这个选项，他是怎么笃定我一定会辞职呢？我放弃几十万的年薪回家带孩子，是保姆不专业。我突然想起来，之前我提议以后请阿姨时，他虽然没有反对，但也没有同意，反而从一开始，他不停地反复暗示我辞职。我凝视着他，慢条斯理地抛出问题：我辞职没了收入，你现在的薪资覆盖完房贷、车贷，还有家用，基本上所剩无几。万一出点意外，光是3万多的房贷，我们就要头秃，这些你想过吗？我会升职，到时候薪资就不止这个数了。他信誓旦旦。在公司吃老板的饼也就算了，回到家老公还给画饼，我可吃不下。到时候是什么时候？他一脸得意，就这次述职竞聘，我肯定升。我脱口而出，怎么可能？这次他就是个陪跑的，明显我的胜算比他大。这次的述职竞聘，竞争的是总监岗，一共6个候选人。我和陈光宗都是候选人之一。述职只是走个流程，人选已经在述职前就基本确定了。有望升职的是我和隔壁部门的 Lisa， 也是我的死对头。这他不可能不知道，所以哪来的底气呢？他一脸笃定地分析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不到最后一刻，谁都不知道结果。所谓逆风翻盘就是如此。你怀孕了，自动退出，人选减1。Lisa 跟你一直不对付，她说你退出的话，她也不玩了，人选再减1。剩下那3个，综合实力跟我差不多，但你要是把手头的资源给我，我几乎稳赢。到时候我升职加薪更上一层，你担心的意外根本不会发生。他兴奋得两眼放光，说完还比了个胜利的手势。我坐着没动，只觉荒谬。这是他一个人的意淫狂欢。我的无动于衷让他渐渐冷静。你觉得不对？当然不对。凭什么我怀孕了就要自动退出竞聘？即便我不去竞聘了，为什么要把手头的资源送给他？难道我以后就用不上了？还有最关键的问题。我闭上眼，深呼吸，再次抬眼，认真问他：你凭什么认定 Lisa 一定会退出？这么荒谬的理由，说不定人家现在在哪偷着乐呢。他隐隐得意。他说他快结婚了，婚后计划做全职太太，所以不打算太拼。他只是不想输给你，你不参加，他自然也不参加。我3两下蹦下床，抄起汉英大词典开始砸他。自大狂妄的蠢货！他嚎叫着抱头闪躲，我连踢带踹的将他赶出房间。出去，出去，蠢到我了！他拍着门。老婆，你开门，家里没房间了呀。我打开门，他一脸欣喜。下一秒，我将他的枕头被子一股脑甩他身上，顺便又附赠一脚。离我远点！我反锁房门，脱力一般靠在门上，慢慢滑落坐在地上。脑子里突然变得异常清醒，想起了很多被忽略的画面。陈光宗平时表现得很爱我，但只要涉及工作，他就会变得敏感不自在，处处想要压我一头。我记起一件小事，那时候刚工作，同事聚餐时调笑，说他女朋友漂亮又能挣钱，他能少奋斗很多年。他急忙否认，说我日常花销也大，并没有帮上什么忙，大部分都还是他负担的。众人哈哈笑着不当回事，他却急红了脸。在那之后，他每逢大小节都会给我发红包买礼物，之后截图朋友圈配文：真男人，话不多。
但我给她回的红包和礼物，她从不发。她说，秀恩爱别人会嫉妒的，老婆的好，我自己懂就够了。每当我激动地跟她分享自己开单、涨薪、被领导表扬等等高兴的事时，她都略微不耐烦。女人不用太拼，做个小职员躺平挺好的。原来一切都早有预兆。我一怀孕，竞争对手尚未有所行动，枕边的老公却已经想着要如何接手我的成果。以爱的名义，我摸摸肚子，叹了口气。因为这件事，我们冷战了几天。后来陈光宗低声下气来哄我，承认自己错了，保证以后不会再要求我辞职，我们才和好。大男子主义而已，不是什么原则问题。也不知道是否是陈光宗的求和示弱刺痛到了婆婆，她开始在家摔摔打打，动不动就给我念叨女人该如何如何。期间不小心又用坏了一个电饭锅，这次我没有再主动补货。接着婆婆又擅自打包了一些我的衣服鞋子，说要寄回去给亲戚。以后你身材会变形，这些都穿不上的，扔了怪可惜的，别浪费了。我只是怀孕，又不是死了，怎么就穿不上了？我拦住她，并锁好了房门。小姑则是每天给我分享孕期如何保养的文章，顺势将我的护肤品据为己有，理由是护肤品有化学成分，对胎儿不好。勉为其难帮你消灭，不要太感激我哦。我似笑非笑地看着他，反手将订单发给他。给钱。他脸色青一阵白一阵。孕期能不能用护肤品，能用什么样的护肤品，我比他清楚太多。毕竟公司就是做护肤品研发的。我只是怀孕，又不是傻了。他们是想照顾我，还是想趁机拿捏我？孕期受激素影响，即便我号称情绪稳定大师，也被婆婆和小姑的添堵行为搞得有点崩溃。这种情绪带到工作中，从未出错的我，破天荒地错了一把。好在助理机灵地发现了，避免了更大的损失。我感激地给他发了个大红包，以资鼓励。对此，陈光宗安抚我：磨合期，磨合期，习惯就好。要是太累，不如辞职。我摆手，打断了他未说完的话。他明知我的累，并非因工作而起。我尝试跟他提及，要不把婆婆和小姑送走。她拒绝了，表示婆婆以后也是要来带孩子的，送走只是一时，并不能解决问题。不如趁现在让问题一把爆发，直接解决，好过坐月子的时候再起冲突。避免月子愁，她自以为聪明的狡黠一笑。可是以我们的条件，并不需要婆婆帮衬带孩子呀。我想跟她好好掰扯掰扯，但看她殷勤地给我揉腿，神态疲惫但仍笑容满面地讨论宝宝的名字，我又忍住了，算了，忍忍就好。奈何事与愿违。当无数个压抑的小情绪积压在一起后，只需要一个小小的契机，就会砰的一声燃爆。这小契机来得很突然。一个周末的早上，我翻箱倒柜找了很久，都没能找到我准备给客户送的礼。要说这客户没别的爱好，就好一口好茶。我托了闺蜜特意从产地寻来的白茶，几千块一斤，关键还是有价无市。只要拿下这个客户，我的升职就能再添一份保障，稳得不能再稳。不过客户行程紧，约了几次都没约到。好不容易说今天可以腾出1个小时的时间，
我正打算去拜访，结果临出门死活找不到备好的茶叶。最后我拍开了卧室的门，彼时婆婆和小姑正乐呵呵地看视频。妈，我放在抽屉里的那盒茶叶你见着没？婆婆从视频中抬头，嘴角还带着笑。茶叶？哦，茶叶呀，早上我拿来煮茶叶蛋了。什么？太过于震惊，乃至我声音陡然变大，甚至有些尖锐。你用之前怎么不问一下我？婆婆支支吾吾的说不出话。小姑略微不满，啪的一声将手机甩到床上，语气漫不经心：“嫂子，你别太过分啊，一盒茶叶而已，至于这么大声吗？那是我准备送给客户的。切多大事啊！”小姑不以为意。婆婆慌张地回应：“我就用了一点，剩下的都在厨房，我去给你拿。”说完，擦着眼泪就要去厨房。我烦透了她这个泪失禁体质，摆手拦住她：“不用了，没用了。目前跟客户约见的时间只剩3小时，现在再去找茶叶已然来不及，只能想想其他礼物。”我脑子里迅速闪过几个替代品，最终敲定其中一个，准备打电话给助理采购。喂，手上突然一空，手机被人抢走。我抬眼一看，小姑正拿着我的手机，双目圆瞪。妈也不是故意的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我冷冷地看着她。手机给我。她抬起下巴，将手机藏至身后。先跟我妈道歉。我转头看向婆婆，却发现她眼底有一闪而过的得意。呵，温婉的人设立太久，他们就真当我是包子了。道什么歉？该道歉的从来就不是我。我不再跟小姑废话，迅速上前，3两下控制住她，从她手里硬掰出手机后，我将她往床上轻轻一推，继续给助理打电话。啪！背后猛地传来一阵推力，我径直倒下，肚子撞到桌角，手机掉落一旁，屏幕肉眼可见的碎了。婆婆叉着腰，尖锐高亢的嗓音响起：“你凭啥欺负琳琳？”我眼前发黑，肚子隐隐坠痛，胃里一阵翻滚。哦！我忍不住干呕起来，震惊地看着她。她眼里慌乱异常，进而理直气壮：“我不是故意的。谁让你欺负琳琳？咱也算扯平了。”小姑哆哆嗦嗦地站起来，张嘴想说什么，却没说出来。我掩住眼里的厌恶，朝前爬了2步，拿到手机，还好，还能用。在他们呆若木鸡的眼光里，我迅速拨了120，接着交代助理去跟客户为今天爽约的事道歉。安排完这些事后，我松了一口气，紧接着眼前一黑，在小姑的尖叫声中晕了过去。晕倒前我想，不忍了。妈问过你的，是你说随便用的，谁知道那茶叶对小冉来说那么重要，要知道的话我的大孙子哎，还好没出啥事，不然都怪妈。哥，要我说该怪你，要不是你说吃什么茶叶蛋，妈也不会想着做。我让她做了吗？茶叶蛋哪个早餐店没有卖，就非得自己做？那你也没拦着呀。我躺在医院的床上，眯着眼听他们一家3口小声的争吵，越听心越荒凉。他知道，甚至他刻意地引导婆婆做了这一切。我割了好不容易约到的客户，对他有什么好处？难道？我故意咳嗽了一声，缓缓睁开眼，装作刚醒的样子。婆婆第一时间围上来，低声地问：“
小冉，你醒了，想吃点什么？他抹着泪。妈真不是故意推你，你原谅妈。说着说着，他抬手给了自己一巴掌。陈光宗和小姑赶忙上前拦住他，三人期待地看着我。我想喝排骨汤。婆婆眼睛一亮，忙不迭地说：“哎，我这就回去给你做。”说完就拉着小姑走了。病房瞬间安静了下来。我看着陈光宗，没有错过他眼底那一闪而过的内疚。他向来注重外表，许是匆忙赶来，此刻他深蓝色的衬衣上印开一圈小小的汗渍。他眼角猩红，嘴巴微微起皮，正担忧地看着我。他是爱我的，但这不是我想要的爱。我哑着嗓子说：“我手机呢？我想看一下。”他目光闪躲：“你刚醒，医生说了要卧床静养，你放心，没伤到宝宝。先喝口水，想看什么我念给你听。”我摇头，固执地说：“我想打个电话。”小冉，你听我说，你手机摔坏了，等我拿去修。那把你的手机给我，我用一下。我们就这么僵持着。他烦躁地揉了揉头发，正准备说什么时，吱呀，病房的门开了，我的助理捧着花走了进来。林姐。陈光宗的脸刷的一下就白了。助理走后，我恍神了很久。我没能去见的客户，陈光宗去见了。要不是他跟客户拜别时被赶来的助理发现，我应该还被蒙在鼓里。我跟了1年的客户，好不容易搞定了，他竟然抢我的单，甚至还帮我递交了停薪留职的申请，理由是医嘱说要卧床静养。为什么？我喃喃地问。他坐在角落的阴影里，脸色灰暗，在沉闷的气氛中，他缓缓抬起头：“是，你签了这单，升职稳了。可是你想想，你马上就要休产假了呀。休假后，这位置他不一定还是你的，那你升这职有什么用？”他声音越来越大，仿佛做出了天大的牺牲一般，挺直腰背继续道：“给我就不一样了，我升职后地位更稳，我都是为了这个家。我们是一个家庭，就应该以家庭为单位去战斗，争取利益最大化。”他是怎么把这么不要脸的话说得如此理直气壮的？我用一种陌生的眼神看着他，声线平静得听不出情绪。不用说的这么冠冕堂皇，为了谁你自己清楚。职场女性怀孕，或多或少都会受到一些歧视，我明白这个道理，我也做好了应对措施。但我唯独没想到，第一个开枪的竟然是你。最该支持我的人，最后以爱的名义拖我后腿。我想想，这回 Lisa 应该笑死了吧？笑死！大滴大滴的眼泪不受控制地滑落，我泣不成声。陈光宗慌张地抽纸：“别哭别哭，医生说了，你现在不能激动。”我冷冷地说：“滚！”他怔怔地看着我，手还在无意识地抽纸。我声音尖锐：“滚！”出院回到家时，我竟然看到了我妈，她抱着我，心疼地流泪，一个劲地埋怨我怀孕这种事怎么没有跟她说。才2个月，我想3个月再说的。我安慰着她，她擦干泪去厨房给我炖汤。婆婆和小姑已经走了，我觉得还是岳母来照顾好一些。陈光宗讪讪地说：“我不理他，何必呢？”那次争吵之后，我就没再跟他说过话，他也不在意，每天顾自地跟我絮叨很多。这种情况也没维持多久，渐渐的，他下班越来越晚。毕竟这升职的关口，大家都卯足了劲正表现。
不像我只能居家养胎。我悠悠地叹息。述职竞聘那日，陈光宗意气风发地出门了。我目光沉沉地看着他，我妈看着我，欲言又止，转而叹气去厨房帮我煲汤。看着他忙碌的身影，我下定了决心。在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，我拉着我妈的手，跟她说了很多：我的工作，我的成就，我跟婆婆小姑的相处，以及陈光宗这段时间的所作所为。他爱我，但也要我永远低他一头。妈妈，我想离婚。他没说话，只是像小时候一样，温柔地拍着我的背。很久很久，我听见他温和的声音从耳后传来：囡囡，他这不是爱，爱是理解，是尊重，是你想辞职就辞职，想工作就工作。妈妈支持你，爱你自己。滚烫的眼泪簌簌滑落，顺着脸颊滑入嘴角，是甜甜暖暖的味道。7天后，陈光宗才知道我已经做完了手术。他风尘仆仆地冲进来时，我正小口小口地喝着红枣鸡汤。红枣清甜，鸡肉软糯，是妈妈最擅长的鸡汤。他不可置信地盯着我的肚子，声音颤抖：你怎么可以？他抱着我的腿，头搭在我的膝盖上。我推开他，嫌弃地擦了擦腿上的泪，平静地说：不要说，求你了。他抱着头，满脸痛苦。我从包里抽出离婚协议书，放在茶几上，示意他自己看。在我平静的目光中，他狼狈地逃了。家就这么点地方，能躲到哪去呢？3个小时后，我搬着小椅子坐在厕所门口，咚咚咚，敲了3声。他在里面嗯了一声。这是我们的约定，安全起见，一个人在厕所蹲久了，另一个人敲门3声，待在里面的人就要回应1声。若是不回应，待在外面的人就要想办法破门而入。我盯着自己的脚尖，语气平淡地说：记得那次我们一起做方案，废寝忘食忙活了半个月，方案很成功。你说我们是并肩前行的战友，我很喜欢战友这个说法，同拼搏共进退。我以为我们会一直是战友，我想跟你并肩走下去，不想做菟丝花，这有什么不好？我有飞翔的能力，结果你跟我说不，你没有。你说怎么就那么巧，我就在述职这个点怀孕，真的是意外吗？你妈也没得阿尔兹海默症吧？我停顿，他无言。良久，我说：离婚吧。他沙哑着回应：不，我不同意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冷冷地说：不，你得同意，否则你从我这抢的客户，我还能让他改签，毕竟你们只签了1项，还没有最终签。你很清楚，他能跟你签1项，只是因为你是我老公，是因为我，不是因为你。吱呀，门开了，他惨白着脸否认：你胡说。我白了他一眼。明天9点，民政局门口，我等你。要是你不来，我就去签客户，你可以赌一把，看我是不是胡说。第2天，我在民政局门口看到了一脸憔悴的陈光宗，他准时来了。我内心嗤笑，内心深处那一丝犹豫也随风而散了。领完证，他问我能否拥抱一下，我拒绝了。离都离了，抱什么抱？叮，信息提示音响起，我和他同时掏出手机。他看了一眼，面色苍白，满眼震惊。怎么会？我露出空姐的标志性笑容。陈经理，
领导没告诉你停薪留职需要本人确认吗？哦，对了，还有条规定，如遇特殊情况，可申请在线述职。说完，我抬起下巴，像一只骄傲的大公鸡，挥着翅膀走了。信息内容是：公司全体员工。我公司员工林冉自加入我公司，工作认真负责，经研究决定晋升其为总监，再创佳绩。没错，我升职了。虽然被陈光宗撬了一单，但我不仅仅只有那一单。知道飞单后，我立刻指挥助理去对接其他备选客户。这些天我在家休息，但我也没真闲着，飞速地搞定了几个客户。我从来都有 Plan B、Plan C。至于陈光宗帮我申请的停薪留职，我的领导压住了，他希望由我自己做决定，女性才更能共情女性。后续陈光宗找过我求复合，我没答应。他开始频繁送花、送餐、送礼物。助理眼泪哗哗地吃着小零食说：“他好爱，磕了磕了。”陈光宗志得意满，他很享受这种深情的爱妻人设。他眯着眼，紧抿着嘴唇，深情地看着我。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我拒绝了。多次后，他无奈了。为什么？差不多得了。我说，你带来的安全感是有限的，我全职在家的后半生的幸福，完全取决于你的良心。而你因为我不愿放弃工作就威胁抱怨，正说明你没什么良心。他崩溃。我以后不会再这样了，你怎么就不信呢？我很冷静。是不会，还是暂时不能？陈经理，他破防了，从此没有再找过我。过了几个月，我把他调去了另外一个城市。升职的特权总得用用。据说他后续发展的并不太好，一直止步不前，甚至被后来者居上，听说还是位女性。无意外的话，我们此生很难再见。我的未来刚刚开始。